麻省的一处民宅被一块从天而降的冰块砸毁，房顶被砸破了一个大洞。事发于8月13日晚上，当时屋主 Jeff Ilg 和妻子在家里听到一声巨响，接着听到有碎块从屋顶滚下来。在确保孩子安然无恙后，夫妻两人跑去屋子外面，发现台阶上有一块巨大的冰块，还有其他破碎的大冰块散落在后院和屋顶上。随后，这对夫妻联系了警察，并在警察的帮助下爬上屋顶查看，发现屋顶有一个巨大的破洞。他们还在房屋附近收集到一些冰块，总重量达到20磅。夫妻两人怀疑这些冰块可能从飞机上掉下来的。联邦航空管理局则表示，正在调查这起事件。天下卫视记者编辑报道，